大家好，我是 Lisa， 今天我要来跟大家聊聊5件在美国不能做或者是需要做的事情。娃娃 TV。在台湾甚至在亚洲很多地方都可以看到妈妈在骂小孩，如果小孩真的很欠揍的话呢，可能还会看到妈妈打小孩屁股或者是手心之类的。但到美国千万不要这么做，因为会被人家以为你是在虐童。美国的路人可是很会报警的。如果你在外面大声怒骂你的小孩，甚至是动手的话呢，警察可是会来把你带走，然后把你跟你的小孩隔离的哦。所以如果你真的忍不住想要打骂小孩的话呢，请回家关紧门窗，拉上窗帘再做会比较好哦。但请确认你家隔音效果不错，不然如果小孩大吼大叫的话呢，也很可能会被邻居报警的哦。在亚洲可能常常会出现所谓的钥匙儿童，因为单亲或者是双薪父母因为工作忙而把小孩单独留在家。但这种行为呢，在美国是犯法的。在美国将孩童单独留在车内或者是家中是种虐待的行为，因为孩童他们的心智呢还不够成熟，他们可能会感到害怕，遇到危险的时候呢也不会处理，所以他们会发生危险的几率呢也很高。所以美国法律就有规定，不能将孩童单独留在家里。如果你把你的小孩单独留在家里，被邻居发现并且报警的话呢，你很可能会被罚钱，甚至是判刑，剥夺监护权的哦。所以大家要小心，不要把孩子留在家里。在台湾甚至是亚洲，很多人在路上看到别人的小孩很可爱，就想要伸手去摸他，或者是给他糖果饼干吃。我小时候也是这样过来的，但这些动作在美国是禁止的。虽然在法律上应该没有明文规定禁止啦，但这在美国社会呢，已经是一个不成文的规定了。很多父母呢是不愿意别人去碰触自己的小孩的，因为他们怎么知道这个人有没有病菌，会不会伤害自己的小孩？要是这个人身上有刀，一靠近就捅自己小孩一刀怎么办？所以如果你真的觉得这个小孩很可爱的话呢，你就对他微微笑，挥挥手，说个 hello 就好了，千万不要碰到人家，不然人家小孩子怎么样了，你就吃不完兜着走了。所以大家为了自保，还是不要碰人家小孩会比较好。那未食言的小孩呢，也是一样的。台湾真的很多人看到人家小孩很可爱，就爱给糖果饼干的。想当初我也是在菜市场收了很多糖果饼干养乐多的。但大家知道吗？美国小孩呢很多都有一些过敏，所以在美国呢不能乱给小朋友东西吃，因为你不知道他对什么过敏，你给他的东西呢很可能会害到他。而且父母也不知道你给他的是什么东西，哪里来的，有没有毒，要是有毒给小孩吃了怎么样了怎么办？所以像我们这边的 Halloween 啊，家家户户基本上是不会准备那种手工饼干啊，或者是没有包装的糖果饼干，例如去买一大包洋芋片回来分装之类的。因为开封过的东西呢，你不知道成分，你也不知道里面会不会被偷加料，所以小孩如果有拿到这种糖果饼干的话呢，家长一般都是不会让小朋友吃的啦。所以大家千万要记住，在美国呢，不要乱摸人家的小孩，也不要乱给人家小孩东西吃哦。其实宠物呢跟小孩一样，很多人觉得可爱呢就想要去摸。在美国呢也不是说不能摸啦，但在摸之前呢最好先询问一下主人，因为你怎么知道它会不会咬人？如果你乱摸被咬，那可是你自己的责任哦。而且摸之前先询问也是对主人的一种尊重，所以大家要摸之前呢一定要先询问一下哦。如果你在外面要干嘛的时候呢，开头最好先说一个 excuse me， 结束之后呢，最好说一个 thank you。例如你要借过的话呢，你就要说 excuse me， 然后他让你过之后呢，你就要说 thank you。那你去外面买东西，结完账之后呢，很多店员呢都会说 have a nice day。这时呢，你不要一句话都不说就走了，这样显得很没有礼貌。你可以说一句 thank you， 或者是 you too。那在美国，如果你打喷嚏的话呢，你也应该要说一声 excuse me。那其实在美国，如果你打喷嚏的话呢，周围的人会对你说 bless you 或者是 gesundheit。这时呢，你就要对他们说 thank you， 千万也一样不要什么都不说哦，因为这样会显得你很没有礼貌。好，那如果你是在餐厅点餐的时候呢，最好也不要一开口就说 I want 什么什么什么，因为这有一点命令的口气，有一点不太好，最好是说 Can I have 什么什么什么会比较好一点哦。好，那大概就是这样啦，希望大家到美国来呢都可以平安顺利的过生活，不要乱踩美国人的地雷啦。那大家如果还有想到或者是有听过哪些事是在美国不能做或者是需要做的事情呢，也都欢迎留言跟我分享一下哦。那今天的影片就到这里，如果你喜欢的话呢，不要忘记帮我按赞加分享，还没订阅的朋友们呢，也不要忘记帮我按下订阅，然后记得打开小铃铛哦。另外 Lisa 也有 Facebook 跟 Instagram， 有兴趣的朋友们呢，也可以去帮我 follow 按赞一下。那我们就下次见啦，拜拜。